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李。现在去修一台洗衣机，用户说洗到一半，中头显示121不工作。现在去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哎呦，我的盔甲套着。你可以转呐，你可以转呐，好的问题啊。把那个洗衣服都的。那我咋把那个水管它拖出来找家？反正咋那个泵已经在工作。那好玩的。好，我给你找一家吧。找一下，因为你是项链掉的一下，你金项链，你要是其他的话就散，我说那就散了，反正来着呢。要是找得着最好，你要是脱开，要是没得的时候，那就没办法。但是如果搅到帮里头下，就是搅到里头，它估计也搅坏了。因为它这个就黄金的它比较软，但是那个东西它可以去换的话，它也加不了9钱可以换。那我咋把洗衣机给拖出来看一下。哎呀，还真是找到黄金桥！我感觉那个声音就不对嘛，你看，黄金项链一条啊！我感觉里头的声音比平常声音大些，所以我们来要你用说项链掉的呀，所以还是要给你拆它，才找下。但是你找下你也拿出去修，你不修你带不了，因为它那个高手一旋转的话，它是那个叫做坏了。你看到吗？我还有一个坠子都的。坠子好像带高头，你估计你看能不能带，不能带，能拿出去修一下。我拿去换。有点麻烦。我看一下这哈，这条项链绞到泵轴里面了，怎么都起不出来，这个缝隙太小了，是直接拽出来，还是把泵破坏掉？欢迎网友评论。最后想了下，还是要确保用户的项链完整，我就把泵给撬坏了，把项链起出来了，但是上面的一个坠子没有了，可能洗衣服的时候已经绞掉了，冲到了下水道里面。一会儿去售后骑一个原装的排水泵过来，给用户换上。是不是因为那里有美丽的那天，还是那里的心？给他们说我要回来拿排水泵，他们已经给我准备好了。现在把这个坏的排水泵拆下来，把这个新的排水泵安装好。刚才录档案的时候，系统显示旧件要快速返厂检测，如果检测是人为损坏的，不知道会不会处罚我。不管那么多了，先修好再说。把排水泵的供电线插好，排水泵已经换好，现在准备把洗衣机安装到洗衣机柜里面。
洗衣机的进排水管电软线穿过去。这个故障到用户家询问，用户就是说水排不出去，报故障代码不工作。他一直没有说是金项链掉到洗衣机里面了。到最后我准备走的时候，他才说用户都没打算要去找那个金项链。这个用户真的是淡定，由此可以看出用户是一个淡定而善良的人，给他点赞。最后试机进水排水一切正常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